minute, and it's coming like a cold front. Terrifying, but I know it is. 现在已经是半夜了，然后呢，我的行李还没有收完，但是我想说，我可以快速的来分享一下，我买了什么伴手礼要带回去送给朋友啊，或者是家人，来简单的分享一下我今天去买的。但是也没有买什么很特别的东西，就是Trader Joe's 啊或者 Starbucks 那种比较随便就可以买得到的。我在影片前面有拍，就是我买了那个 New York City 的杯子，就其实主要是我朋友他托我买，然后刚好他在澳洲，然后他就说他要帮我买 Sydney 的杯子，然后叫我帮他买 New York City 的，因为他上次来的时候没有买到，然后我就今天去帮他买的时候，就顺便买了另外几个送人，然后还有买了一个，不知道有没有在这个里面，还有买了一个是红色的 New York 的，这有可能不是我等一下。我看我的哦，这个是，这是另外一个，就是 New York 的，然后跟New York City 的，就是蓝色的跟红色的这样，大家觉得哪一个比较好看？我是觉得红色的颜色比较好看，但是 NYC 的图案就是自由女神啊，然后 Brooklyn Bridge 那些比较就是大家会比较熟悉，然后也是一些比较知名的景点这样。然后我还买了，就随便我在那个有一个意大利的超市，然后我就随便买了一些小饼干，就觉得看起来还蛮可爱的，想说可以送我朋友这样。还有另外一个也是在那家超市买的，也是另外一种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但我就觉得看起来好像还不错，就想说可以买回去送人。然后还有一些就是这些都是 Trader Joe's 的零食，其实我自己也没有吃过。还有就是一些 Trader Joe's 的巧克力。好像我上网看，很多人回去都会买 Trader Joe's 的零食，可能算是比较道地，然后也是台湾买不到的。因为我觉得其实好像很多美国零食，其实在台湾都买得到，就好像没有什么买的必要。然后还有一个，这个是也是小红书上很多人说他们回去会买的，就是应该是一个 Trader Joe's 的 hand cream 这样，然后送人也还不错。我没有买很多东西耶，剩下就是最后一个我买了2个，也是想说可以送我朋友，然后跟送亲戚。就是这个是那个 New York City 的，应该是它的那个城市系列，然后是纽约的，就是有自由女神，然后买了2组，好，这些就是全部的开箱，然后剩下我买的其他东西我已经放到行李箱里了，我可以等一下再拍，反正其他东西就是一些药品啊什么之类的。觉得美国好像真的没有什么好买的，如果大家有很推荐纽约的伴手礼的话，也可以跟我说。现在是差不多7点，然后，我今天还是有去公司，下班回家之后呢，还有一些前一天的买要带回去的战利品，想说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纽约很有名的巧克力，给大家看一下里面，它有很多不同的图案，我用不掉出来，因为我为了录音。全部洒出来了，好，反正就这样，我要把它收回去了。经过了一番努力之后，我把它绑好了。但是呢，
我绑了是反的，这是背面，然后这是正面。但是我没有时间了，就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我们的行李，还有即将说拜拜的家。3个礼拜后见，拜拜。我看起来为什么那么沧桑啊？我们现在在 Uber 的车上，因为 Pass 太久都没有来了，然后我们要来不及了，所以我们后来就只能打 Uber， 因为 Pass 一直 delay。纽约现在在下雨，每次感觉我坐飞机的时候，纽约就会下雨。到机场了。每次从美国回台湾的行李都超级空的，重量也很轻，甚至有一个行李箱整个都是空的。check in 好了之后呢，然后行李也寄放好了，就想说来逛一下免税店。我在免税店买了一支口红，本来想要买那个416，但是它缺货，然后我就随便在小红书上查一个，然后想说看试色感觉还不错，然后我也在手上试一下，应该还行。到时候上嘴我再拍影片。All the things I thought I knew, but they're falling through the cracks now. And all the things that I can do now. I'll give you more information just before the test. Recommended back to you to work. Pieces of a puzzle fall into the laps of a stranger. 看那个就是手机也哦，哎，那我拍进来，这是最喜欢的地方，要哆啦 A 梦耶！因为我想看这个，那个是什么？刚前一个是什么？我发现飞机上有消失的她，这部电影我想看超久了。哦 ，yummy。我不是很饿，所以就想说就简单的吃一点水果，然后睡了一觉，又看了一下电影，吃了一点东西之后呢，已经飞了差不多1半左右了。空姐人超好，她可能想说我都没吃什么东西，然后就拿了一些饼干，然后还有三明治，虽然不是热的。我又睡了一觉，起来之后呢，就差不多剩4个小时了。想说可以来看一下柯南这个电影版的柯南。接下来呢，就送上了下一餐，其实也就只有2餐而已。边吃饭边看我最喜欢的 YouTube 频道。其实我也没怎么吃，因为我那时候想说下飞机就要去吃台湾的早餐店了。剩下最后12分钟，到台湾啦！拿到行李之后呢，就可以顺利的出关啦。